大家好，今天呢很开心来帮大家体验的车款呢，就是我眼前的这一辆 Kawasaki 的忍者500。那这辆车在规格跟配备上面，我会简单的带过，我把重心呢放在实际的上路体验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外观。外观造型的部分，大灯跟新的636呢是非常类似的风格。整个车头造型的部分呢，也有 Kawasaki 忍者家族的一个家族化的特色。那在正面这样看上去呢，你会发现，第一个就是它的整个风镜的面积啊是变得蛮大的，它的宽度有加宽，甚至它的整个基座啊是延续到这个后照镜座的地方了。接着呢，在车头部分，在这个角度看上去啊，你会发现哇，它整个车头啊是非常的宽，非常的霸气。这样的一个设计呢，就是让它整流罩啊可以看起来的更加宽。另外一个好处呢，就在整流罩的后方这边呢，它可以开更大而且更宽的散热孔，帮助车辆的一个散热跟排热。那接着我们来到整流罩的侧面来看，这一次的侧整流罩的部分呢，它有做一个重新的设计，让它看起来呢是更加的立体，而且呢是内敛的那种感觉。所以说它在侧面这样看上去呢，它不会有那种很张牙舞爪定风翼，但是在这边你可以看到它有做一个风流的这个勾勾，然后呢在侧面这边它有做出像这种钩爪的造型，所以整个整流罩呢，你从侧面看上去，它的立体感是不错的，而且呢，它整个造型感也是非常漂亮的。在侧面来看呢，你会发现它的整个侧罩在中间这边这条绿色的呢，它是一路延续到后面去。这一整条绿色啊，再搭上车子的一个线条，从侧面来看呢，你会发现它让车子变得更加的动感。前总成很遗憾的部分就是它没有采用倒叉设计，然后呢，在前刹车部分呢，它也是采用了一般的单2卡钳，然后配上标准的浮动碟盘。那不过呢，轮框的部分则是采用 N-Can 的轮框。那接着呢，我们蹲到车子后方45度角，首先第一个就是排气管非常的大只，而且呢，防弹盖的面积啊也非常大。因为呢，这排气管的造型啊，你在踏上来的时候，其实后脚跟的部分是蛮容易去踏到这排气管的防弹盖的，所以它这边呢有做一个加强。那再来呢，摇臂的部分是方管摇臂，悬吊的部分呢是采用后多连杆的悬吊，而且原厂它的预载就是可调的。引擎的部分排气量有所提升，但是呢，在引擎的大小部分并没有显著的加大，它的引擎的大小呢还是一样非常的紧致。那在车尾的部分呢，尾灯的部分它也换上了全新的 LED 尾灯组，同时在车尾的造型部分呢，也利用这种立体的设计啊，让它的尾巴是更加利落、更加的好看。它并没有采用过往的那一种镂空啊、风洞的这种感觉，而是采用一个比较立体化的车壳设计呢，让整个车尾的线条看起来是更加的简洁利落。好，那接着呢，我们来一个牵车。这一辆忍者500呢，它的整个车子的重量啊是172公斤，那如果是标准版的话是171公斤。整个车子牵起来的感觉呢，我觉得是非常的轻松。那跨上车之后呢，大家可以看到我身高是172公分，体重到100公斤，基本上2只脚是可以完全的平踏地面，而且呢，它的整个脚踏跟它的整个把手的姿势啊，也是非常的舒适取向。那再来呢，就是右边这边啊，就是如果我把脚收上来的话，其实我的后脚跟这边是会踩到排气管的。这个部分就是它是排气管角度设计的关系啊，所以说会踩到排气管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就是高阶版本的忍者500，它是 Keyless 系统的。它的 Keyless 系统呢，使用起来很方便，但是呢，它有一个小的 bug 啊，我觉得是跟安全性有关，就是它的加油啊，是透过这把晶片钥匙前面的这个传统钥匙来做加油。所以说，当今天你车子啊，就算是在发动的状态之下，你一样是可以这样子插进去，然后打开油箱盖加油的。那这个我觉得应该要设计一个安全机制，就是让它说你的油箱盖开启啊，车子就会自己断电熄火。毕竟熄火加油啊是比较安全一些的。那整个仪表板界面呢，看起来啊，在坐上去这个骑乘感受上面来讲，是有一点点接近忍者650的，它就是一个比较轻松，然后比较街道化的骑乘姿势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来到这辆硬甲500在市区体验的部分。那这辆车呢，刚刚我已经在中立市啊绕了10分钟有了。目前车辆的水温是刚好100度，然后呢，现在的时间是中午的12点半。今天外面的气温啊有30度以上，所以也是非常的炎热啊。那
骑到现在呢，这10分钟我最惊讶的感觉啊，就是它的整个发热，它的排热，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好很多。那其实我原本的预想就觉得硬甲500它在整个市区的这种热度表现会非常的棒，因为它的这个整流罩啊，有沿袭到硬甲400它的一个设计，就是它的整流罩故意做的比较宽比较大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是它的这侧面整流罩洞超大，我手套可以这样直接这样放进去，有没有？所以它从这边进气啊，从前面这样进风，然后热风在里面交换之后就直接排，它就是变温热风了。也因此，刚刚这样等红绿灯，风扇如果有转的话啊，像现在风扇有点转了，基本上风扇在转，你仔细听，你听得到声音，但是你不会感觉到，好像有那个热风一直打在脚上的感觉，不会，它反而就是一个感觉是在运转时的这种热度表现，它不会让你特别的觉得，好像有一股很热的风流，然后灌到你的脚上。它的整个热空气出来的感受啊，是非常温和的。那再来就是它的整个坐高的设定啊，是非常亲切。它的坐高785，那你看我的脚停下来，好放下来，你看，两脚是脚踏实地的。它悬吊设定并不是这么的硬朗，它是比较偏向街道使用的，所以说它在整个悬吊的软硬度上面来讲呢，如果你跟我一样很胖的话，你坐上去啊，它整个悬吊的下沉量就比较多。好，那再来呢，我们一样来到徒步区这个石板路来压一下给大家看。刚刚其实我已经有走过一次了，那现在我再走一次，就是它的整个走这种石板路的表现啊，我很意外，就是它后面的悬吊给我的感觉是比较硬朗的。比我想象中还要硬朗，然后前面的表现呢，跟我一开始预想的很像，就是它的整个前悬吊啊是比较有 Q 韧度，像你看压过石板、压过人孔盖啊，它的整个前悬吊给你的感觉啊，就是它的吸震是非常好，而且它的整个 Q 韧感是很好，就是它整个舒适取向的设定呢是比较明显的。所以你在压过一些人孔盖或者像这种碎石板路的时候呢，你的路感回来的感觉啊，是很街道的，就是很舒服。那你不会觉得说好像是 K 卡那种感觉。它走在这种石板路上面来讲，它应该是这个级距里面算是数1数2舒服的一台车了。所以以这样子绕下来的感觉啊，这辆车它在市区的表现，我觉得是很有亲切度的。以一辆入门级距的车款来讲呢，它第一个就是扭力来得很快。那再来呢，就是它在市区的路感是会让你很喜欢的，非常的舒服。那接着呢，就是你在市区通勤代步使用的时候，它的排热度是非常好接受的，是你很好接受的一个排热度。你不会觉得你骑的是一台400-500级距的车子，你反而会觉得，它的整个排热量啊，跟你之前骑的轻档车可能是差不多那种感觉。那说到动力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现在我把它打到3档，好，时速30 3档，你看哦，转速大概2000多3000，好，你看我补。它还是补得起来，这就是这一代忍者500啊，它改变最大的地方就是它的整个动力曲线，对于你在市区来使用的话呢，是更加的适合，就是你的整个动力啊，它把它移到前中段去。那不管是你在跑山路，或是你在市区这样子走走停停，然后你需要档位频繁切换的时候呢，它的扭力都可以再做一个支撑。对于新手来讲，这样有什么好处？好处就是说，当今天你的换挡不是这么熟练的时候，你可以用同样一个档位，基本上在市区做一个比较平顺的行驶，就像刚刚那样子。有些新手他可能觉得说，退档还不这么熟悉，他不想退2档，那在市区频繁的换挡啊，可能就会对他来讲就是有点压力、有点负担。可是以这辆车来讲呢，它可以接受你不换挡，你转速低到2000多转，你补油门它一样可以推起来，它的扭力一样是够的。这一点呢，就是它一个非常非常有亲和力的地方。那另外一个在市区骑乘也很有感的地方，就是它这个滑动离合器啊，这个手感非常非常的轻。这个滑动离合器，如果说你是骑那种老式的挡车，像很久以前的那种劲多利啊、野狼那种的话，你再拉这台车的离合器，你会觉得，这离合器线怎么轻的好像断掉一样，非常的轻盈。它的这个离合器拉起来的感觉啊，是手感，它的阻力是非常非常低的。Kawasaki 他们家的滑动式离合器啊，省力设计一直都做得相当的好，这点从忍者400开始就这样了。那忍者500一样保留了这样的一个方便度跟亲和力。那再来呢，就是
在市区的时候啊，虽然这辆车它没有进退档的快排，可是呢，也因为这样的一个滑动离合器机制，像你看我连退2档放掉，你看它的整个滑动式离合器的这个转速补正的机制啊，是做的让你很没有负担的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来体验一下这台忍者500它在山路上面的一个表现。那首先我们先来个刹车，退档。刹车的手感跟力道上面啊，我觉得有一些差强人意。然后退档的这个转速的补正，Kawasaki 他们家的滑动式离合器从来没有让我失望过，补得非常的好。好啊，现在呢，我们开始加速走。车辆的整个灵活性啊，非常的棒，因为这辆车的车重不重。好，退档，然后再加上呢，它的整个骑乘的动力设定来讲呢，它的中低转的扭力就非常充沛。但是呢，这辆车最让我意外就是它的高转并没有荒废，就是它的整个中低转的扭力，像现在我进这边我2档，好，转速大概6000转，它的整个扭力啊，来得非常的快之外呢，像我现在出弯加速，转速现在已经超过9000转喽。好，走，转速现在11000，它的整个动力啊，在9000转过后，它还是有的，而且你一路拉上换转，它都不会偏软。好，现在直线走。转速可以直接拉上12000，车子的这个动力在中后段其实还是有的，而且它不是像阉割马力这样，就是你的中后段转速一直在爬，但是你的动力没有出来，它感觉在9000转过后，它依然是还有东西的，这是这辆忍者500最让我惊喜的一个地方了。那在山路上面骑乘呢，因为它的车重轻，然后它整个骑乘姿势都是比较偏向街跑车那种旅街车的那种设定，就是它的设定是很舒服的，它的骑乘姿势是很挺的，脚踏的高低也是非常的低，所以说你在骑乘起来的时候，第一个你非常的轻松，第二个就是你的把手的操控是比较好去扭转的，也就是说你在山路上面骑乘啊，你可以用一个很轻松的姿势来去驾驭这辆车。但是在这边呢，有个维持的地方，就是我的右脚在收脚的时候，脚后跟在往后收的时候呢，我是会踩到排气管的。然后这辆车它在整个弯中的动态啊，跟忍者400还是非常的相近。整辆车就是一个轻盈，然后动力又足够充沛，扭力也非常丰富的一个车子。它在山路上面左右换位的这个感受啊，比500R 还要轻盈许多。那 CBR 500R 之前我体验过，我觉得它最可惜就是它的整个转速域啊，就只到9000多转就断油了。所以有时候我会觉得说，500R 的引擎正在发力了，但是它一下就断油了，它快乐的时间总是有点短暂。可是呢，忍者500没有这个问题，相反的，在前中段的扭力变大的同时呢，中后段它一样是可以给你拉上12000转。这一点呢，是我对于这辆车它在山路上面骑乘上面最惊讶、最惊喜的地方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准备来进行这辆硬甲500的高架测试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的路线啊，就是先走66，然后去海边接西滨，接着就一路走高架，然后到台北去。我们就看一下它这一次的这个高架表现到底怎么样。那有鉴于上次这个高架的收音表现啊，我觉得没有到很好，所以说这一次我就是骑完之后再跟大家静态的分享一下。好了，现在呢我们已经骑完高架来到了巴黎左岸这边，那现在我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一辆硬甲500它的整个高架高速的表现。首先呢，我想说的就是它的整个风径在变大之后啊，在整个风径变宽之后，对于整个撞风的影响是有帮助的。就是今天呢，我在高架上骑乘的时候，我的身体比较大的面积是可以被这个风镜给保护到。虽然说它这个风镜的角度啊，我觉得还是有点太平了，它应该可以再做得高一点点。但是呢，对于整个受风面的帮助来讲，我觉得是有感的。而且呢，基本上
只要你的头趴下去躲风的话呢，你的整个身体在这个风界保护之下，它的整个躲风的面积呢也会增加许多。这个是第一个点。那再来第二个点呢，就是它的整个整流罩设计更加的宽，所以说你在躲风的时候呢，我的脚啊，我已经很肥了，我的脚还可以被这整流罩保护的大半，所以说它的整个保护性，就是躲风的保护性来讲是非常好的。好，那接着呢，我们来讲一下性能的面向。这辆硬甲500呢，它在整个高速的巡航表现呢，80公里转速大概是在4500转。90公里大概是在5000转出头一点点，那100公里大概是在6000转上下，110公里大概是6500转，所以说它的整个巡航的转速，我觉得算是控制还不错，而且呢，基本上你在80到120的这个区间巡航呢，车子骑起来是非常舒服的。虽然它有一些双杠这种鼓动感，但是呢，这个鼓动感啊，我觉得它的整个震动是我可以接受的。那再来呢，就是在一些伸缩缝啊，在一些补丁压过去的时候，悬吊的表现呢，也不会让你觉得哦，它为了要舒适，所以整台车就软趴趴在那边晃，像船一样，也不会。这个是我觉得它的整个悬吊的设定啊，最让我惊艳的点，就是它的整个悬吊在高速下面压过这些凹凸不平的路面、坑洞补丁的时候，它维持舒适度的同时，它又给你一定的 Q 韧感，这个呢是我觉得还蛮值得赞赏的地方。好了，那么在经过这几天的体验之后呢，现在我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辆忍者500我最后的一个心得总结。那这一次的心得总结呢，我是想要跟大家讲一下这辆车它的卖点到底在哪里，因为我相信它的缺点、它的遗憾，大家应该都可以细数得出来。不管是它没有导叉，不管是它的单2卡钳没有辐射对视，不管是它没有循迹、没有进阶电控等等，我相信这些大家在规格表上面全都看得到。那大家想听的应该就是这辆车到底还有什么卖点。首先呢，我先跟大家讲第一个卖点，就是它的整个亲和力。这辆车在介怀的这几天，我给我老婆去骑过。那我老婆她自己在骑过之后呢，她跟我讲说她很喜欢这台车。可是我跟她讲说，它没有倒叉，也没有电控，这些你们都不会在意吗？那我老婆呢，她是跟我分享说，就她自己而言，还有她自己身边的女性的车友来说呢，当初他们在从小挡车或者从速可达要跳到黄牌或红牌的时候呢，他们买车很关注的就是车子的亲和力到底够不够，还有它的外观到底好不好看。那他们其实也不大会去看它的规格表，不管是什么电控啊、导叉等等的，他们会先去看车子的外观喜不喜欢。那如果车子外观喜欢的话呢，他们会去看看车子的亲和力够不够。那所谓的亲和力呢，就是这辆车它的整个坐高、它的车重，还有最重要的女生牵起来的第一个感觉。关于这一点呢，忍者500，我觉得是它在同级距里面很有优势的一个点。好，那接着呢，我们来把车子发动。第二个卖点呢，就是在它的这个转速，这是对于我，还有对于许多男生，对于规格控来讲，我觉得它是一个卖点的地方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转速，妥妥的直接拉上12000转。那这到底是什么卖点呢？你们可能会说，它的竞争对手不管是 RS457啊，还是春风的450S R， 他们都有这样的一个特点，都是可以拉上万转。那这辆车为什么你会说它拉上万转是一个特点呢？那其实大家如果去关注台湾的这个挡车的赛事啊，就会发现，其实在 TSS 这个赛事，或是说在台湾的一些挡车的赛事里面啊，赛场上很多车队或是车手使用的车款呢，就是 R3 跟忍者400。那为什么这两台车的使用率会这么高呢？第一个就是它的整个改装品是比较繁多的。那再来第二个点呢，就是这两台车它们的这个转速延伸啊都非常的好，而且呢动力的特性非常适合在台湾的山道或是赛场上面做发挥。台湾多数在比这种比赛的赛场呢，它的场地都不会像国际赛道这么的大，所以说很重要就是你出弯车子的一个扭力，再加速性能，还有就是你在档位尴尬的时候，你到底还有多少的延伸性，就是你的气有多长。那就这一点来讲呢，忍者500啊，它不但有延续到忍者400的这个特性，而且在中低转的部分还有加强。那高转的部分呢，一样可以拉上12000转。所以说，当今天你想要一台中量级的训练车、赛道练习车的话呢，
忍者500将会成为一个很不错的标的。你把它换上一套赛场壳，然后呢把悬吊、刹车去做强化，那你就可以直接下场去骑了。轮胎也把它换掉，就可以直接下场去骑了。这时候呢，这辆车它没有循迹系统啊，反而会变成一个优点，因为在做赛道练习车的使用来讲呢，电控是越少越好，这样子呢，你才能在赛场上练车的时候啊，尽可能去发挥这辆车它全部的一个性能。所以就训练用或是赛道练习用来讲呢，忍者500它也是有它的吸引力跟卖点的，它的中低转速非常的丰沛，比 R3 好，但是高转速的延伸呢也不会输，所以如果这台车拿去做一些适当的赛道化的改装，然后拿去场上跑的话呢，它是可以让你骑得很开心，而且呢成绩应该也是拿得到的，因为它的整个原厂的骑乘姿势啊设定虽然说是比较舒适，比较偏向中立，但是呢坊间应该也有这种分离把套件可以去改，然后再改脚踏后移，进排气给它动一下，其实车子的整个性能就会出来，再加上它本来的车重就不会很重，所以说在经过一些赛事化的减重改装之后呢，它的整体的性能就会变得更加的优秀。也因此，这是我看到一个大家可能没有注意到的地方，就是它的电控少，在赛道上的使用会是它的优点，然后它的整个转速域，它的整个转速的特性，也是在台湾的赛车场上很适合的一个原因之一。好，那再来呢，就是这辆车啊，对于一般的消费者来讲，我觉得它终究是会吃亏，因为一般像我们这种普罗大众消费者，要把车买来做道路上的使用，做一般日常出游的使用，然后我们在买车的时候呢，通常都会去做功课，都会去看规格表。那这辆车呢，就是在规格表上，你不管怎么看，它都是吃亏的一台车。所以很多消费者可能在做功课、在看规格表的时候啊，就会直接跳过忍者500这台车了。但是呢，就像我前面说的，如果说你想要是一个有亲和力，而且呢又有一定的玩乐性的车子，忍者500会是一个非常好的标的。尤其是你之后可能会想把车拿去赛车场练车的话，或是说你对于电控的介入啊是比较反感，就算车子有电控，你在假日骑的时候你会把电控关掉的人来讲的话呢，忍者500它这样的一个特性，反而你可能会觉得它是适合你的。那正差跟它的整个刹车系统影响有很大吗？刹车系统影响我觉得蛮大的，确实力不从心。但是它的正差系统呢，我觉得只要透过内管组的强化之后呢，它依然是可以给你一个还不错的回馈。只是因为视觉上的表现来讲啊，就我自己个人而言也是一样，视觉上看起来倒叉就是比较爽，那辐射对视就是比较爽。所以说，对于忍者500它的这个前总成的配置来讲，我个人也是觉得这是一个不大满意的点，而且可能是很多人打枪的点。所以最后呢，这辆忍者500在借回来的这几天呢，其实它给我的惊喜是多过于惊吓的，因为这辆车当初我在借的时候，台骑其实也有跟我讲说，这辆车可能在市场上大家会认为它的定位是比较尴尬的。那我对于它的整个期待值呢，也没有拉到非常的高。可是，在实际跟它相处几天之后，我真的发现，哇，忍者还是忍者，它没有因为它的转速域改变、动力的特性改变，它就变得很温驯，它就变得不这么的忍者，变成一台完全街车取向的有壳街车。没有，它还是忍者，它的整个转速域的运用，还有它的整个动力爆发出来的感觉呢，还是非常有 Kawasaki 小排气量挡车的特点。这个呢，从忍者300、忍者400一直延续到现在呢，这辆车本质上都没有很大的变位。然后呢，很多人会说，那这辆车跟忍者650之间不就变得很尴尬了吗？我觉得骑乘起来呢，确实是有点接近，但是呢，又有点不一样。忍者650呢，它确实是比较偏向于街车。那忍者500呢，它的整个骑乘设定上面还是比较偏向年轻，还是比较活泼的。这个呢，我觉得大家是要去骑过之后才可以发现，而且呢，最好就是经销商可能办个台3线之类的公办体验活动，让大家去接触一下这两台车，就可以分出它们的差别。那也可以让更多原本对这辆车不是很了解，包含我自己在内，我必须承认啊，就是在借车之前呢，我对于这辆车的印象跟感觉就是觉得说，哇，这一代它的整个最大动力、最大扭力
延伸提前到9000转了，是不是后面的延伸感就没了？是不是骑起来就很无聊？是不是骑起来就有点像500R 这样子相同的调调？这些都是很多消费者，包含我自己在内，对它的误解。可是当今天你实际把它拿来骑过之后呢，你会发现这些都仅止于误解。它还是忍者，它还是 Kawasaki 的车子，它的脾气还是有 Kawasaki 小挡车该有的样子。这也是 Kawasaki 的车啊，我觉得是一个蛮有趣的地方，就是车子的规格看上去，虽然你觉得好像不是这么的吸引人，但是骑乘起来你会发现，这是一台好车而且是很好骑的一台好车。虽然说它有很多缺点，这个盖不掉，但是呢，它的优点呢，通常是你在规格表上面看不到，而且是厂商也不会特别去宣传，而是你要骑过之后才发现，哇靠，原来这辆车还藏着这些东西。这就是这一次500R它给我的惊喜跟惊讶多过于惊吓的地方，也是让我这一次体验呢，我觉得整体的印象是好的一个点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这一次忍者500我的一个体验心得分享咯。如果对于这台车有兴趣的朋友们，我真的建议就是你去经销商试乘看看。有些经销商呢，他们都有买试乘车，那你可以去询问看看你家附近的经销商有试乘车的话呢，我建议你一律去试乘一趟，才会知道这辆车它的特色到底在哪边。那 OK， 以上就是这一次的体验分享，我们下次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